晚上好，我是嘉炫，欢迎收看8月29号的百格大事记。新闻开始有国内重点新闻，距离乌拉港中议席补选只剩下1个礼拜多的时间了。行动党主席陈国伟今天陪同候选人王诗琪拜票的时候，向记者表示，马华已经是个没有诚信的政党，如果肯弃暗投明，就应该要跟西蒙站在同一阵线。那么西蒙会不会接纳马华呢？陈国伟就说，这也要看马华是否有诚意接受西蒙政纲，但前提是必须要离开国阵。而他也嘲讽马华是为了选票利益跟一党合作，完全就是跟一党在唱双簧，这样的作风何来政治诚信，何来资格监督政府？接着让我们来换个焦点，首相敦马哈迪早前在官访中国的最后一天宣布，大马在中国理解的情况之下取消东铁计划，而今天的内阁会议中也讨论了有关的事件。消息透露，大马政府仍与中国政府讨论降低东铁计划的造价问题，换言之，东铁并没有真正取消。消息也说，如果中国不能够降价，届时政府就会考虑要求取消有关的计划。不过此举涉及了巨大的赔偿，但目前的赔偿额暂时不得而知。除了东铁计划，敦马日前的一句碧桂园森林城市项目不卖给外国人，引起千层浪。根据了解，敦马今天也在内阁解释，他的意思不是要禁售给外国人，而是担心同一个岛上有多达70万名的外国人居住，而政府的立场是可以出售森林城市房产给外国人，如果他们来马是为了工作、读书或者是其他因素短期逗留，政府是会发出居留证的。另一方面，碧桂园集团也再次强调，有关的项目全都遵守大马法律和法规，更获得大马以外地区采购者出售的必要批准。今天晚上10点的百格大家讲，我们就邀请了嘉宾，跟你一起谈谈敦马访华后的一系列措施如何影响大马未来的经济。接着让我们来换个焦点，选举改革委员会今天首次召开会议，主席阿杜拉希表示，该会已经鉴定15项选举改革议程，其中就包括了探讨把社团注册局批准政党注册的权利移交给选委会负责，检讨现有的领先者当选制等等。阿杜拉希也指出，当局将会立法成立一个更完善的选举机构，可能会是选委会，也可能是新的机构。而他也透露，该委员会将会用2年的时间来完成报告，并且会分阶段对外公布，包括呈交国会遴选委员会和首相。新的制度预料可以在下一届的全国大选派上用场。最后来看体坛消息。我们总说武术要有武道精神，不过在26号的亚运会马来武术男子85至90公斤级半决赛中，却发生了这一幕。当时新加坡选手谢菲道尔落地，大马马来武术选手罗比尔手踢落空，补上一脚踢中对方的背部，令对手在地上痛苦翻滚。被狠批欠缺体育精神，罗比尔最终仅获得铜牌。这段视频迅速的在广泛流传，有网民就说罗比尔的行为令大马蒙羞，应该给他警告。而青体部长塞沙迪也谴责罗比尔的行为。截至下午5点，大马以4金10银9铜在奖牌榜排在了第15位。今天的新闻到此，感谢您的收看，祝您晚安。